大家好，这里是彩票老虎，我是老票，我是老虎。2024年你的财富有没有增长啊？啊，那当然肯定会有增长啦，这一年刚开始嘛，每个人都有财富增长的梦啊，不管你现在有钱还是没钱，有钱的希望更有钱，没钱的希望赶紧有钱。但是2024年是你的财运年吗？有没有财运可以预测一下，最有名的预测的书就是易经了，改天找一个大师给你预测一下2024年你能赚多少钱啊。老票，你有这样的大师啊？准吗？还不错啊，因为易经这个东西卦象怎么讲，其实每个人的解读都不一样。难怪老票你炒股票赚钱，原来身边有高人啊，赶紧给我们指点一下。什么时候你回国的时候我介绍你认识一下好不好？偶然我自己平时也会看一看易经啊。那认识一位大师，他在1990年有一次讲到易经啊，也对未来做了一些预测啊，其中恰巧有2024年，所以咱们今天讲一讲这位大师关于2024年的一些预测啊。我靠，那这期内容值钱了呀，你有一个大师，大师预测过，然后还讲到2024年，30几年前大师预测的内容，关于今年的预测内容讲一讲，这太珍贵太巧合了。对，他讲到1994年、2024年还有2054年，他讲到1994年呢，日本的经济会出现巨大的下滑。其实90年代的时候日本经济还不错了，还没有堕落到太厉害，但是94年的时候日本的经济就很差了，东京的房价跌了50%，所以这条预言呢还算是判断准确。对于94年日本经济我没什么发言权，因为那会儿我还没出生呢，我太年轻，我现在才10岁，咱说说往后的。第二个呢，他讲到1994年到2024年期间呢，会出现一种瘟疫。这种瘟疫呢，人们没什么好的办法，束手无策，政府也没办法，说只能等着瘟疫呢自己消失。老虎，这个你应该有感吧？那这个预言就太神了。从1994年到2024年之间，虽然爆发过几次全球的疫情，比如说非洲的埃博拉呀，北京的 SARS， 但是真正让各国政府束手无策的，那就是2020年的 COVID-19 啊。对， COVID-19 这个绝对是全球政府束手无策，没有良药。其实一直到现在，第一波、第二波、第三波、第四波，到今天2024年录音的这个时刻， COVID-19 实际上还是在很多国家蔓延，在流行，只不过各国政府不想再用那种非常紧绷的什么闭关锁国啊，什么清零的那种政策，实际上大家就没敢了嘛。但 COVID-19 没有消失，他如果把时间拉到2024年，他如果这个预言是在这30年期间会有一场大的疫情，而且恰恰在2020年爆发了 COVID-19， 神，你这个大师神，靠谱。对，这次预言是大家都觉得他说的非常的准啊。那下一个预言他讲到2024年，那2024年只是讲美国了，他只是简单的说一句，他说美国会面临很多的问题，那这些问题呢会导致美国出现动荡不稳定，其实世界也不稳定啊。哦，我觉得这大师说的有道理，2024年全球很多大选，这些大选都会影响政情。2024年全球有很多战争正在并行，而且这些战争是冷战之后影响最大的战争，俄罗斯都牵扯进去了。俄罗斯是什么人物啊？那可是原来的超级大国呀，现在超级大国正在地球上进行一场战争，2024年还看不到这场战争结束的迹象，这绝对是动荡。不仅美国动荡，是全球都在动荡，美国肯定也动荡，因为它有大选，而这次大选又注定不平静，因为有个特朗普大师，太神了。对啊，这两场战争都与美国有密切的关系，一个乌克兰，一个以色列，那再加上大选，所以动荡出什么样的结果我们拭目以待啊。这大师是研究易经啊还是研究美国大选啊？我觉得他是研究美国大选的吧，按照4年4年来推测的吧。人家是根据这个易经里的八卦推测有可能东西南北中哪个地方可能会出现什么动荡。厉害厉害，对易经我是不懂，所以你说东西南北中什么卦象图这些我通通都不懂，但是他能够把 COVID-19 预测出来，然后说今年美国政情动荡，嗯，这我觉着靠谱。对，关键是30年以前的预测，我觉得这非常牛逼了。那还有一个预言是讲到2054年，他说2054年中国的科技将会领先世界，但是呢这些科技继续发展下去呢，有可能反过来毁灭人类。我在想是不是2054年的时候超越人类智慧的机器人要出现了。哎呀，一讲到2054这么卷，一讲到是中国，又讲到科技，哎呀，粉丝都困了。好吧，
非常感谢各位收听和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记住啊，2024年美国政情动荡，持有美股的要小心点啊。谢谢大家，再见。再见。